好吧，那个你银行卡找着吗？找着了，我看看。号是一样。号一样的，我看看。呀，你，哎呀，有裤子的。哎，里边还有裤子的。我这能往裤裆上套啥的？这。我看看。这卡里边有700块钱。那农村信用社纪念卡。哎，俩。俩这个可能要大个。哪个是的？这个是后面。这护照扯啥？这哪个都不是的呀？你是那有的人都找那个什么？前面一样，后边不一样。就是前面一样。咦，他光看前面一样，他光看前面622-991、622-991-1337，全部都一样。后边不一样，你看这后边204，你这后边一个309，一个477，这不是。早知道那天搁那注销了，这不是，这估计这是你哥的卡。啊，这个才是你的卡号，后边带204的这个才是你的卡号。204那一个？哪一个？那可能交上去了。你交哪里来？咱那那个收走了。谁呀？204那个，咱那一个当然了。不是，现在咱必须得弄你的卡。弄我的卡呢？得那个。挂谁吧？这不挂水不中，挂谁吧？你这边有700块钱。我操，那你挂谁那一个不管事了。哪一个？在他那呢，在那个卫生局那个。哪卫生局的？哪卫生局的？就那个。那这是司法所的。司法所的要你的呢？你要那个交他了那个。交他了，咱挂谁？挂谁？这卡都挂谁？咱挂谁？你有没有工资卡？你的工资是现金。对。这个在身份证，咱就挂失吧之后，这个补来，这个补挂失吧之后再补来完之后，叫你那700块钱给你取过来，然后咱的那个空调的补贴这个卡上，知道吧？我一看那个卡号跟那个不一样，那留的还有卡号章。挂失啊你。我叫那个卡号。回呀。你开门。忘了，今个星期六。周六没人。咱那后边哈。忘了看时间了，今个周六。忘了，那你失手了。你有时就慢了，你带老人给他打自己，人不中，人家马不让你成交通可能。对。忘了星期六了。这只能后天过来了。后天。在周一了。周一过来。好了。没过边再来一趟。那还得来。走吧，打道回府吧。回头地儿。回头地儿。那个回头地儿有。对。